我跟的强啊，现在可不砍树了。我早就和熊大、熊二呀成为了好朋友。快看呐，熊二啊今天受伤了，熊大又不在家，我呀要赶快给他搭一个小房子，因为呀马上就要下雨了。要是熊大二啊再被雨淋到呀，他会病得更严重的，还会发烧呢。不行不行，我要赶快给他搭一个房子，这样呀他就不会被雨淋到了。哎，快看，我要搭上两边的帐篷。哎呦，我说熊二呀，以后你减减肥吧，你可有点胖了，这里面都要放不下你了。然后呀，我再来把这个给它捧上，搭上盖子。不行呀，这怎么剩一个盖子了？怎么缺了一个呀？这样熊二还是被雨淋到的。不行不行，我得找一找。大狗狗，你看到我屋顶的瓦了吗？没看见没看见。那你能把嘴张开吗？张开就张开，反正你什么没有啊？我看没有吧。嘿嘿，捡到了个好东西。你能把这里边的这个瓦片还给我吗？这是我的。哼，你个臭光头强，谁要还给你呀？你呀总是破坏我们森林。哎呀，我不会破坏你们森林了，我现在都不砍树了。我现在和熊大、熊二是朋友。熊二现在生病了，没有这个瓦呀，他会被雨淋到的，会更严重的。啊，是真的吗？小朋友们，我能相信他吗？小朋友们，快告诉他吧，我真的是为了救熊二。